我跟凯斯的游泳技术最近大大的提高了，因为我们几乎每个傍晚都是在沙滩上度过的。我们喜欢从岸边游到稍微远一点的地方看小鱼。这海里面有成群结队的鱼，戴上眼镜潜到水下面跟他们一起游，这种感觉真的是美妙绝伦。游泳特别消耗体力，所以每次我都会带上吃的东西。今天我们带了牛油果和金枪鱼，我们要做三明治。凯斯爱吃原味的，这盒是他的。这盒呢是我的最爱，我喜欢黑色的这一部分。这铁盒里面都是橄榄油，这样拌一拌，让它跟鱼肉充分的融合一下，真的是好香啊！这给你的，这么多一大盘。我很喜欢这种很简单又很纯净的食物，而且还很方便，不用花很多时间在做饭上面。这样我就有更多的时间跟凯斯一起玩。试想一下，如果每天傍晚我都要花很多时间在厨房，那我就没有很多时间来陪他一起游泳，这样我们就不会一起享受看小鱼的快乐，我们两个的游泳技术也不会这么快速的提高，那真的是太遗憾了。所以生活方式有很多种，就看你喜欢哪一种啦。